天道老儿，万载之后吾必归来。3万年后，魔神转世，成了个奶团子。晦气，这小野种命真硬，还没死呢。夫人放心，老奴这就把这玩意儿抢过来，再把它丢进狼沟喂狼。哼，动作快点，看着就心烦。蝼蚁，谁准你碰本座的法宝？我的手断了，断了！咦，这位婆婆好脆哦，还没诺诺的磨牙棒硬呢。吧唧！妖孽，那小野种绝对是妖孽附体！陆诺诺，只怪你命不好，找你死鬼亲母投胎去！别叫啦，诺诺在睡觉觉。本座说安静。别舔啦，好痒呀！就在下面，我亲眼看到夫人把大小姐扔下去了。柳氏，诺诺要是少了一根汗毛，我唯你是问。柳氏，诺诺要是少了一根汗毛，我唯你是问。陆诺诺，你快下来，那是妖兽，会吃人的。爹爹，他不吃人呀，他刚才还想把他的肉肉分给诺诺吃呢。不过诺诺牙齿没长齐，咬不动。老爷，你快看啊！正常的孩子怎么可能控制得了灵群？他一定是想害我们陆家。他害死了嬷嬷，现在又要利用狼群害我们。本座若是妖孽，你这种蝼蚁连做本座养料的资格都没有。爹爹，姨姨为什么要骂诺诺？诺诺好怕。狗狗们只是陪诺诺玩而已嘛。这么名字狼龙，全都是蚁狼王。柳氏，反的是妖孽。不许凶姨姨哦。
他只是个3岁半的孩子，嬷嬷的手怎么可能是他弄断的？你竟敢背着我，把诺诺丢进这种死地！你竟敢诺容死地！我也是为了陆家。哼，够了！回府之后，自己去祠堂领罚。这奶瓶竟有如此精纯的灵气。诺诺，你是怎么让这些狼听话的？诺诺给他们闻了闻饭饭，他们就想认诺诺当老大，还送了亮晶晶的石头呢。极品灵石一堆，这是捡了个聚宝盆啊！爹爹，这些石头能买好多奶粉吗？买整个大钱王朝最好的奶粉！小畜生，你给我等着！下个月宗门选拔，我绝不让你进任何一个宗门。哦，外面100多头幽冥狼要陪读。诺诺，把手放上去，看看我们家诺诺是什么天才。这种破烂，本座一根手指头就能捏碎，要不是为了低调，真想一瓶子砸过去。93彩虹，这是传说中的至尊灵根。青州剑宗求见陆家主，百草谷谷主亲临，快开门！怎么能有见上将呢？滚一边去！妖孽资质，何该进我御兽门？唉，这具身体太弱了，喝点低级灵泉就撑得慌。什么时候才能喝万年地流浆啊？只要诺诺入我剑宗，此灵犀剑便是你的见面礼。呸！什么玄冰，分明是动了500年的烂铁，剔牙都嫌软。老见鬼，你那破针也好意思拿？这润麦膏冲奶香最补脑子。诺诺，这是踏云兽幼崽，点头就是你的坐骑。老头，你是说本座智商不够吗？老爷，这孩子顽劣，闯祸陆家担不起。你闭嘴！区妇道人家懂什么至尊灵根？老爷爷们，诺诺不想选，诺诺只想喝奶奶。你们的东西诺诺咬不动。取圣灵牛羽，抓天香灵晶，要最新鲜的。闻着舒服，罐子像特大号奶粉桶，就你啦！哈哈哈哈！我百草谷赢了！哈哈哈哈哈！去可以，但诺诺要带上我的小狗狗哦。放！外面100多头幽冥狼要陪读。师傅快看，大鸟鸟送的礼物，好看不？乖徒儿，看这里，咚咚咚咚咚咚咚，好玩不好玩啊？幼稚，本座3万年前就不玩这个了。哎呦，我的小祖宗饿了，快去催圣灵牛乳！这边有好吃的。大鸟鸟不乖哦。这
红色不好看，这根金色好闪亮。糟了，诺诺误闯禁地，会被青鸾烧成灰的。师傅快看，大鸟鸟送的礼物，好看不？那可是玄铁锁链，他用牙啃断了。哎呀，这日子没法过了。师傅，诺诺是不是做错事了？没，诺诺哪能有错？肯定是那鸟长得太扎眼，该拔，拔得好。诺诺啊，咱们换个地方玩，师傅带你去藏书阁，那里好玩。藏书阁重地，闲人。你怎么带个奶娃子来这儿？这满屋子的古籍，若是被他撕了，赔得起吗？老莫，别这么凶嘛！诺诺可是至尊灵根。这味道有点像本座以前吃过的酒肉零髓饼。诺诺，那个不能玩。哎呀，诺诺，那是石头，硬得很。那可是玄铁锁链，他用牙啃断了。呸呸呸，一点都不甜，还硌牙，坏饼饼，不给诺诺咬，诺诺打你哦。本座刚好有点磨牙，试试你这脆饼硬不硬。师傅傅，这本饼饼坏掉了，他往诺诺脑袋里塞小星星，诺诺头晕。祖师爷显灵啊！咱们宗门捡了个活祖宗回来呀！老莫，咱们百草谷要变天了。这丹经里的玩意儿真低级，本座看一眼都觉得掉身价。算了，勉强记下来，以后给这些蝼蚁练练手吧。吵死了！再乱叫，诺诺就把你喝掉哦！诺诺啊，既然你已经得了丹经的传承，咱们今天就试试开炉炼丹。这是咱们谷内的至宝，炼丹时需以神石引火，九转轮环，稍有差池便会炸。这种破烂炉子炼的药真难吃。师傅傅，诺诺饿了，诺诺想吃火锅。火锅？哎呦，我的小祖宗，那是雪参，要先去皮，那是朱雀果，火力猛了会爆的。小火火，快点着呀，不然诺诺把你掐灭哦。完了，炸炉了！这是什么味道？开饭喽！久闻，你管这叫煮火锅？还是不好吃，没加糖一点都不甜。药力还是流失了30%，这破炉子果然该扔进垃圾堆。丹劫，这是神丹降世引发的丹劫！快，所有长老随我护法，绝不能让雷劫毁了神丹！吵死了！再乱叫，诺诺就把你喝掉哦！师傅夫妇，这些给你。诺诺想喝奶奶了，要加2勺糖的那种。那是百草谷的护宗神兽青鸾，他怎么穿着毛衣？他的毛呢？
哟，药老头，你们百草谷是真的没人了？父亲真是糊涂，竟然让你这种妖邪之物败坏陆家门风。陆诺诺，这不是你喝奶的地方，识相的赶紧滚下去！这只小苍蝇怎么还没拍死？吵到本座睡午觉了。大狗狗，那个哥哥好吵哦，你去陪他玩玩好不好？谁敢上来领教我的？畜生，滚下去！好疼够了，放肆！老见鬼，小孩子玩闹，你要是插手，老夫的药鼎可不答应。那是百草谷的护宗神兽青鸾，他怎么穿着毛衣？他的毛呢？他竟然在给那个小孩子剥水果吃！还有谁想跟诺诺的狗狗玩呀？如果不玩，诺诺要去和奶奶睡觉了哦。咦，好漂亮的小灯灯呀！宗门大比之后，陆诺诺彻底成了百草谷的小祖宗。恰逢千年一度的太古仙府开启，药尊者虽万般不舍，却还是把全宗的防御法宝都挂在了他身上。秘境第一层，千机幻阵，此阵能引动人形幻象，无数修士在此间迷失方向，就连剑宗天才也未能幸免。这阵法画得好丑，大红配大绿，土死了。众人绝望之际，陆诺诺嫌阵法配色难看，随手扔出青鸾赠子剑，同时气息一旋，号称无解的天机幻阵竟不堪一击。大狗狗，诺诺不喜欢这个颜色。为什么？我还没开始表演呢。只要得此火焰，我陆家必能一统青州。咦，好漂亮的小灯灯呀！陆诺诺，你找死！这可是九幽冥火，处置即死。你这小丫头就等着！面对这令无数强者望而却步的神火，陆诺诺却只当它是个漂亮的小灯。他伸出小手，竟直接将这团狂暴的火焰握在了掌心。大狗狗，你看，小兔子会发光哦。我不是神火吗？我的尊严呢？算了，这位祖宗身上的气息太恐怖了，我还是当个乖乖的小兔子吧。快看，有人出来了！秘境之行落幕，众人陆续走出，陆家长老拱手而归，神情呆滞，而紧随其后的百草谷队伍却是另一番令人震惊的景象。我的天，那是什么？这也太夸张了吧！师傅父，诺诺在里面捡到了好多好玩的垃圾哦。快扶我一下，我觉得咱们百草谷的仓库可能塞不下了。不可能，这不可能！姨姨，你的戏演完了，现在该诺诺玩了哦。百草谷的安逸日子转瞬即逝，陆家传来急信，陆家老祖宗出关，诺诺需回府参加祭祖。药尊者万般不舍，可诺诺怀中的白玉奶瓶却正发烫着，指引着他前往陆府深处。使者大人，只要这面镜子真的能照出那小丫头的原形，您答应我的事。放心，镇神镜乃上界所赐，管它是夺舍的妖孽还是转世的魔头，只要被此镜照中，便会神魂分离，求生不得，求死不能。祭祖大典当日，陆府张灯结彩，诺诺骑着披红的幽冥狼王霸气入府，青鸾穿定至坎间，空中洒下神光。陆长青见女儿归来，激动得语无伦次。诺诺回来了。老爷，祭祖要紧，诺诺，姨姨特意为你准备了一件礼物，就在你娘亲以前住的院子里，你要不要去看看？好呀，诺诺也想娘亲了。诸位看好了，这陆诺诺根本不是什么天才，他是祸乱陆家的妖孽，镇神镜。诺诺！预想的妖魔现形并未出现，诺诺怀中的白玉奶瓶竟悬浮半空，玉色化黑，尽数吸收白光，铜镜之中竟映出了诺诺娘亲的幻想。那是诺诺的娘亲，她不是凡人。不可能，这不可能，不可能，这不可能！
琪，你的戏演完了，现在该诺诺玩了哦。告诉我，是谁给你的镜子？我娘亲被他们带去哪里啦？是九天殿，他们说你娘亲是罪神，关在陨神台，受万雷噬心之苦。爹爹，诺诺吃饱了，诺诺想去很高很高的地方，把娘亲接回来一起吃晚饭。本座准你动了吗？叔叔，现在诺诺可以过去了吗？可以，姑奶奶请进。诺诺，真的不用爹爹陪你去吗？上界路远，爹爹怕你。爹爹，你就在家好好练功哦。要是诺诺把娘亲带回来，你还是个小废柴，娘亲会嫌弃你的呢。放心，至尊奶粉、极品磨牙棒，还有九转回魂糖，师傅全带齐了。谁敢拦咱们，老夫就拿丹药砸死他。师傅，药也要带好哦。出发！站住！哪儿来的马戏团？凡间小丫头也想上界？有飞升贴吗？没有就赶紧回去吃奶。叔叔，诺诺没有贴贴，但诺诺的小狗狗们肚子饿了，他们说想吃银色的铁罐头。放肆！本座准你动了吗？叔叔，现在诺诺可以过去了吗？可以，姑奶奶请进。这种气息，本座记起来了。哼，这哪是什么流放之地，这分明就是3万年前的众神冢。星主，是星主的气息。星主，太阴星主还没死。老爷爷，你见过我娘亲吗？小主子，快跑！他们抓走星主，是为了开启万神阵。他们要吸干所有神灵的血，来炼化那天道之果。万神阵吸血，看来这九天殿真的不需要存在了呢。那个老酒鬼，本座记得他，前世他欠本座3坛酒酿春还没还呢。哇，娘亲，诺诺好怕怕呀！谁在那？我的小祖宗，咱们这排场还没走到九天殿门口，就得被那些神兵神将给包了饺子啊！硬闯太费奶粉钱了，娘亲在他们手里，万一那群老家伙拿娘亲当挡箭牌，本座还真不好下手。听说了吗？北极紫薇神尊唯一的传人，3年前在凡间走失了。神尊放话了，谁能找回小公主，册封为尊，赏神石1000万。北极紫鱼神尊，那个老酒鬼，本座记得他，前世他欠本座3坛酒酿春还没还呢。哇，娘亲，诺诺好怕怕呀！谁在那儿？这小脸，这大眼睛，还有这股若有若无的星辰之力，像，太像了啊！简直跟神尊大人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小妹妹，别哭，你是不是北极神殿的呀？你们是谁呀？我爹爹说，长得丑的人都不许跟诺诺说话。这脾气，这傲气，妥妥的紫薇神殿亲生啊！小公主，神尊大人找您找的好苦啊！快，随我们上神州，咱们回九天殿。那诺诺的保镖和厨师也要一起带走哦，不然诺诺没饭吃会哭的。全带走，只要小公主高兴，带头猪上去我们都认了。都让开！北极神尊家的小公主回来了，休要挡路！恭迎小公主！
娘亲，诺诺进来喽。九天殿的老家伙们，你们的噩梦骑着狼来喽！哪来的小丫头，也敢冒充我北极一脉的人？快给我走开！大狗狗，那条小蚯蚓长得好特别哦，你想不想和它交朋友呀？诺诺骑着狼王，在神使的簇拥下，径直闯入了万年星光笼罩的北极紫薇神殿。好戏正式开场。爹爹，诺诺好饿。奶瓶与北极星阵产生共鸣，月华冲天而起。太阴之气，星辰本源。北极紫薇神殿内星辰流转，神尊正慵懒饮酒。神使的一则急报瞬间打破了殿内的平静。神尊大人，找到了，真的找到了，小公主找回来了。神尊听闻女儿找回，惊得失手摔了酒葫芦。而店门口的诺诺看着这位老熟人，内心早已打起了算盘。老酒鬼，3万年没见，你这酒量见长，脸皮也厚了不少啊。爹爹，诺诺好饿，诺诺走了好远好远的路，还有坏人想拿蛇咬诺诺。奶瓶与北极星阵产生共鸣，月华冲天而起。太阴之气，星辰本源，这气息没错。好闺女，受苦了。谁敢拿蛇咬你，爹爹绝不轻饶。看着诺诺在神尊怀里温顺的模样，药尊者三观尽碎，而一旁的狼王却已荣升为神殿镇典神兽，得意非凡。这还是那个闯祸不停的小祖宗吗？爹爹，那个坏姐姐说我是野孩子，还要杀我的大狗狗。传令下去，剥夺柳瑶仙籍，便去碎星海挖矿。至于这头狼，以后它就是镇殿神兽。诺诺想要什么？爹爹家里的宝贝随便挑。爹爹，诺诺在来的路上看到一个好高好黑的塔，那里的雷声好大，诺诺怕。那里住着坏人吗？以后不要靠近那里，答应爹爹，永远不要。乖女儿，那里是陨神台，关着重犯太阴星主，老爷子盯着呢，咱们离远点。天道，哼，老酒鬼，既然你认了本座当闺女，那这弑神的活儿你也得出一份力了。奶奶，好喝，还要加糖。禁居重地，何人胆敢？吵死了！紫薇神殿的深夜，星光如水，紫薇神尊酣睡如泥，而玉床上的诺诺却露出了魔神的真面目。哼，老酒鬼，睡得真死。大狗狗，脚步轻点哦，踩坏了地毯，那个老玉狗醒了又要哭鼻子。神界隐身术，不，这叫小宝宝的午睡领域，谁看谁困。谁？奶奶，好喝，还要加糖。小声点儿，公主殿下这是梦游呢。神尊说了，公主梦游的时候千万不能叫醒，万一惊了神魂，咱们都得掉脑袋。神界北境星光消散，漫天黑云雷云翻涌，陨神台如黑色毒刺触目，紫色雷电劈斩，连狼王哼，怕什么？不过是天道那老家伙的一点口水罢了。你，本座的小月亮，你竟然被折磨成了这副模样！陨神台入口的混元重锤剑不摧，两名雷霆巨人厉声阻拦，诺诺眼中蒙台瞬间褪去。站住！禁居重地，何人胆敢？吵死了！诺诺爆发太阴神格的力量，冰寒魔气瞬间冻住雷霆巨人，随手一挥便切开了天道加持的混元重锤。小娘亲，诺诺来接你回家吃晚饭啦！要是饭凉了，我就把这9天殿给烧了。娘亲，这不仅是你的宿命，更是我的战场。爹爹，这里有大雷雷，诺诺怕。小小，是你吗？是我。3万年前，我陨落时，是你背叛了神界，接住了我。林清雪，或者我该叫你太阴星主翊月。你不该回来的，这具身体是我求了3万年才为你寻得的生机。
应该像个普通孩子一样，平平安安的长大，而不是再次踏入这片肮脏的泥潭。普通孩子？若我只是个普通的孩子，现在早就死在陆府的狼坑里了。娘亲，你救的到底是那个毁天灭地的魔尊，还是你怀里那个只呼呼的女儿？对我来说，你是我的女儿。我不在乎你是神还是魔，我只知道你是我在陆府里一口口奶喂养的女儿。我宁愿你平庸一辈子，也不想看到你再次被天道绞杀。可天道不放过我，他抓你就是为了逼我觉醒，再杀我一次。娘亲，这不仅是你的宿命，更是我的战场。快走，笑笑，听娘亲的话，把你身上的魔蝎压下去。在九天殿，只要你不动用魔之本源，没人能看穿你的身份。既然紫薇那个老酒鬼认了你当闺女，你就当好她的小公主，借她的势，躲在她的神殿里，直到你这具身体真正成年。前世我无父无母，生于深渊，这一世竟然有人宁愿自己受万雷蚀心，也要护我一副普通人的皮囊。好，我听你的，诺诺会乖乖当小公主的。但是娘亲，你要撑住，等诺诺把那个老酒鬼搞定，把这神界的规则看透。谁敢擅闯陨神台？爹爹，这里有大雷雷，诺诺怕，救命呀！小公主，您怎么在这儿？大哥哥，诺诺不会打架，只会踢毽子。什么？乖女儿不哭，那雷部天尊就是个铁憨憨，爹爹已经教训过他了，以后离那破地方远点。爹爹，诺诺是不是太弱了？要是诺诺像爹爹一样厉害，是不是就没人敢欺负诺诺，也没人敢抢诺诺的奶瓶了？神尊，既然小公主想变强，3日后的天宫擂台倒是个好机会。那是神界幼苗展现天赋的地方，胜者不仅能进凌霄学院，还能得到天道赏赐的神髓凝晶。擂台比武，那群熊孩子下手没轻没重的，万一伤到诺诺。爹爹，诺诺要去拿亮晶晶的石头给爹爹跑酒喝。好，我儿孝心感天动地，为父此能不允。神髓凝晶，重塑娘亲神格的绝佳材料，天宫擂台是吧？希望那群神界2代们的骨头能比雷部的柱子硬一点点。9天神域天宫擂台，引起神界顶尖神鸟，气场拉满。爹爹，诺诺困了，可以不打架吗？好闺女，赢了这场，奖励9转还魂草给你当零食。哦，还魂草，那这群小蚂蚁，本座就勉强陪他们玩玩。北极神殿是没人了吗？派个小丫头的上来。陆诺诺，你是自己下去，还是准备等着被我劈成黑炭？小雷哥哥，你小心漏电了哦，会电到小朋友的。雷动9天。陆诺诺胜。我的药鼎，这运气也太逆天了吧！你很不一般，收起你的伪装，跟我真正打一场。哟，这小豆丁感知挺敏锐啊。大哥哥，诺诺不会打架，只会踢毽子。你要是能接住，诺诺就认输哦。去吧，小毛毛。什么？爹爹，诺诺赢了吗？可以吃草草了吗？许你永生不灭。永生不灭，这条件也太逆天了吧！诺诺要1天5顿奶奶，每顿都要加9天星髓糖。天命神殿禁地，闭关3000年的大祭司孤红影出关，只为天降异才陆诺诺，金莲迎身尽显神圣。陆诺诺，你与我有缘，入我门下，可传你诸天星辰大阵，许你永生不灭。永生不灭，这条件也太逆天了吧！永生不灭，本座3万年前就腻了。这老头长得挺帅，就是脑子好像不太灵光，画的大饼还没诺诺的脸圆呢。老爷爷，跟你学东西可以，但诺诺有个要求。你说。诺诺要1天5顿奶奶，每顿都要加9天星髓糖，而且我的小狗狗也要住你的大宫殿里，每天都要吃1头千年火灵珠。
准。诺诺，今日教你推演术，你看这盘中沙，随手一拨，便可预见3日后的神界气象。哇，这沙子看起来好像芝麻糊哦。老爷爷，你这个画的不对呀！哎去！胡闹！天命怎会如此荒唐？大祭司，天尊他走火入魔了！这孩子随手一涂，竟比我推演3000年的大命术还精准。难道他已经达到了传说中的言出法随？诺诺彻底拿捏大祭司，大祭司深海抓鲛人取泪陪奶，闯禁地帮雷龙做风筝。诺诺自己却在神殿啃着星髓糖悠闲自得，狼王大口啃着烤得金黄的千年火灵珠。乖徒儿，这个大宝贝不能对着神尊的头发喷，知道了吗？大祭司，您管管您的徒弟。本座正在教他雷霆生灭之道，此乃修行，你受着便是。您说是就是吧，我忍。这线条，这构图，这分明是失传已久的混沌大道。诺诺啊，你才是为师的引路人呐！师夫妇这个笨笨，画的画真丑，还要诺诺教。此乃定数，不可更改。老爷爷，你说错了。大祭司，现在到处都在传诺诺是怪物，天后那边盯着，雷部那边也憋着坏，这北极神殿怕是门槛都要被踩烂了。锋芒过盛，易遭天妒。现在需要给诺诺一个合法的身份。3日后，神界学术盛会开启，万法星海的院士们将讨论新的法则演化。如果诺诺能以学术天才的身份在游学中获得那帮老家伙的认可，那他就不再是身份不明的怪物，而是神界未来的继承人。师夫妇，去那里有糖糖吃吗？不仅有糖，那里还有神界最纯净的灵元碎片。游学路上好东西多的是。去，诺诺最爱学习了。得嘞，看来这帮院士们要遭殃了。9天之巅，万法星海，神界最高学术圣地，无数院士在此钻研宇宙终极法则。老爷爷，这发光的虫子好丑哦！诺诺想把它们抓下来喂大狗狗。大祭司，这等神圣之地，怎能让一无知幼体入内？简直是亵渎真理！真理？若是你们口中的真理，连个孩子都说服不了，那便不是真理，是废话。法则之源，乃是无中生有，需经历9981变，方能化作万物灵力。此乃定数，不可更改。老爷爷，你说错了。老爷爷，你画这个圆圆的东西是为了装饼饼吗？黄口小儿，你懂什么法则？可是你这里破了个洞，饼饼会掉出来的。这是大道至简，这小丫头一点点中了法则的核心。老爷爷们，别发呆了，诺诺教你们玩游戏呀，这个叫连连看，那个叫消消乐，只要把这2根线连在一起，你们说的那个什么飞升就变简单啦。我等苦修万年，竟不如3岁孩子随手一画，这孩子是天道的化身吧？诺诺省着点这一画，神界明年的晋升名额又要超。恭送陆老师，有空常来指导。哎呀，这届大人真的好爱学习哦。小小，你这孩子到底干了什么？小小，你这孩子到底干了什么？天道发怒了。反应倒是真快。天道在上，小徒年幼，若有冒犯，老臣愿代为受过。尔等竟敢窃取天道法则！我招谁惹谁了？我只是在那儿跳了个舞，怎么就成窃取法则了？娘亲，那是诺诺最纯粹的命缘，他会帮你重塑神格。
等诺诺把这神界的天道规则悟透，就带你离开这个鬼地方。师傅傅，那个大眼珠子走掉了，诺诺又想喝奶奶了，要加3勺糖糖哦。师傅傅，诺诺有好吃的糖糖，吃了就不疼了哦。陆诺诺，你给我出来！大祭司，你看看我被劈成什么样！天道早不显圣，晚不显圣，偏偏在你教徒弟的时候显圣，肯定是你那个徒弟招来的邪气，害我当了替死鬼。今天不赔我10颗9转金丹和1件极品神器，我就赖在这儿不走了。雷天尊，天道至公，他劈你，说明你心中有愧，或者修为不到家，与我那刚满3岁只会喝奶的乖徒有何关系？师傅傅，那个烧焦的叔叔好凶呀！叔叔是不是怪诺诺打了他？诺诺又不是故意的，只是不小心走火了啦。雷天尊，你看，你把我家诺诺吓成什么样了？诺诺年纪还小，道心尚未稳固，被你这一吼，万一留下心理阴影，断了至尊灵根的修行，你赔得起吗？雷叔叔别生气，诺诺有好吃的糖糖，吃了就不疼了哦。这难道是传说中的大涅槃丹？对的对的，叔叔快吃，吃完就变香喷喷啦。老夫错怪好人了，这是定雷珠，就送给公主殿下了。多谢公主殿下，多谢陆老师赏药。诺诺，你给他吃的那是什么？没什么呀，就是给颗糖吃，让他以后不要再烦诺诺啦。老酒鬼，这神界雷部的大权，本座就先收下了。开门，诺诺要进去啦！大狗狗，师傅傅说这里的门很结实，咱们要是把它撞碎了，天道老爷子会不会让诺诺赔钱呀？这种上古玄铁混了天道口水的破门，也就这群蝼蚁当个宝。开门，诺诺要进去啦！谁？何人胆敢强闯御神台？大狗狗，这边的柱子挡着诺诺走路了。小小，你这是？娘亲，这门也太旧了，诺诺顺手帮他们翻修了一下，你看现在是不是宽敞多啦？天道老儿，本座拆了你的门，有本事你现在就出来呀！爹爹，这里的房子塌了，快来救救诺诺呀！爹爹，好大的火，诺诺差点就被烤成小乳猪了。陨神台的废墟烟尘尚未散去，北极紫薇神尊和大祭司孤红影便带着一众神将赶到了现场。众人看着眼前堪比上古巨兽肆虐的废墟，纷纷倒吸一口冷气，满脸震撼。爹爹，师傅傅，快救救诺诺呀！那个猪猪炸掉了，好大的火，诺诺差点就被烤成小乳猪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谁敢在陨神台动用毁灭性神器？都是那个雷部的大叔叔，他说这个猪猪是送给诺诺玩的，结果诺诺刚走到门口，猪猪就自己发疯了，他喷出好大的雷，把大门都给咬碎了，还要去劈那个锁链上的漂亮姐姐。怒怒想去阻止他，他就把房子都震塌了。雷部大叔叔是不是想要怒怒的小命呀？不是，那定雷珠明明是殿下您抢，不您拿走的。放屁！若非你们雷部在其中留下了什么阴毒阵法，他岂会无缘无故自爆？这上面分明残留着雷部特有的灭绝雷纹。雷部天尊，
你真是好大的狗胆，竟敢利用我徒儿的手来谋杀神界重犯，甚至想连带除掉本座的亲传弟子。由于你们雷部的失误，惊扰了我女儿的神魂，赔偿10万年灵乳300坛，不过分吧？毁坏禁地大门，惊动天道意志，这个锅你们雷部背了，没意见吧？叔叔，诺诺的漂亮小裙子也破了，要好看的宝石才能补好哦。我错了，我赔，我都赔，求神尊大祭司饶了我吧！娘亲，你看诺诺厉不厉害？不知……爹爹不准看！孽神台周围成了神界最热闹的地方，雷部天尊带着神兵，满头大汗地修复被炸毁的大。大叔叔们辛苦啦！诺诺给你们带了甜水哦。娘亲，时间到了，咱们走啦。这是诺诺迎来的千幻玲珑骨，刻了符文，能帮咱们蒙混过关哦。这个假人能撑7天，只要不被天道之眼发现，那群老家伙绝对看不出来。小小，那我们现在去哪儿？9天殿到处都是眼线。娘亲，你就委屈一下，变个样子，当诺诺的奶妈好不好？我堂堂太阴星主，神界秩序掌控者，去给你当奶妈？乖女儿，大半夜的跑哪儿去了？可担心死爹爹了。爹爹，诺诺在外面捡到了一个超级厉害的小姐姐，她调的奶粉比师傅调的还好喝，诺诺要她当我的专属侍女。这位仙女看着倒是有几分眼缘，不知……爹爹不准看，她是诺诺的，爹爹不准动。你要是把她送走，诺诺就3天，不，3个时辰不喝奶奶啦。好好好，不动不动。既然诺诺喜欢，那就留下吧。以后她就是1等侍女，专门负责照顾你的生活起居。是。小小，虽然这身份荒唐了些，但只要能在你身边，当个奶妈又何妨？就在这时，神殿外的天空中，紧闭的天道之眼微微颤动，似乎察觉到了一丝异常的星辰气息。本座看你，倒更像是从那陨神台逃出来。你是不是要把诺诺的小姐姐抢走？你是坏老头！小小，有人来了，是那个大祭司。这老头子大半夜不睡觉，难道是来找诺诺补课的？孤红影一身白袍踏星光而来，每一步都浮向金色法阵，目光只锁定床边的侍女。大祭司深夜造访，不知有何贵干？太阴本源，至纯至净。这神界除了那被锁在陨神台的罪神，本座想不到还有谁能拥有如此精纯的力量。陆府的小侍女，本座看你倒更像是从那陨神台逃出来的。师傅不好凶！你是不是要把诺诺的小姐姐抢走？你是坏老头！诺诺再也不理你了！诺诺，放手！此女身份可疑，她身上的气息……什么气息呀？那是诺诺的奶瓶香味。诺诺刚才不小心把奶粉洒在姐姐身上了，
施夫妇，你是不是馋了，想跟诺诺抢奶喝？施夫妇，你那天教诺诺的星辰逆转，诺诺算出来了。你看，只要融合太阴之力，再把你的星星当成炉火，就能炼出来了。这孩子竟然将太阴气息当成了阵法实验的材料，难道是因为诺诺上次在陨神台接触到了醉神，才产生了太阴之气的假象？是为师唐突了。既然你在研究这种高深的阵法，这玉佩能帮你遮掩气息，免得被天道之眼察觉，又降下雷劫。以后除了为师，不准在别人面前显露这种气息，记住了吗？娘亲看吧，施夫妇虽然呆了点，但给的东西还是挺好用的。小小，你还真是这神界的克星啊！咦，好大的一只花母鸡呀，它的毛毛好多哦。九重天上祥云漫天，瑶池仙宫大开中门，神界顶级盛宴开启，八方诸神前来道贺。乖女儿，记住了，今天带你也是去见世面的，遇到好吃的就多吃点，遇到天后记得喊得甜一点，她手里好东西多着呢。见世面，本座当年打上九重天的时候，那老家伙还不知在哪儿呢。那只狼怎么看着有点眼熟，好像是下界那个出了名的凶兽。紫薇神尊疯了吗？那种寻常的宫女怎么也有资格入瑶池？姐姐不怕哦，要是谁敢欺负你，诺诺就用这个瓶瓶敲他哦。加紧之剑。紫薇兄，你这品味真是越来越差了。瑶池圣地怎么连这种浑身俗气的下界侍女也带上桌了？也不怕熏坏了天后娘娘的寿桃？咦，好大的一只花母鸡呀！爹爹，这就是今天晚上的主菜吗？它的毛毛好多哦，拔干净要好久吧。你这没教养的小丫头，你说谁是母鸡？手滑啦！我的裙子，我的羽毛。这神界的鸟毛质量真差，一点都不耐腐。何事喧哗？拜见天后娘娘。这孩子身上的命数一片混沌，竟连本宫也看不透。还有他身边那个侍女。小家伙，过来，让本宫瞧瞧。奶奶好，奶奶你长得真好看，像诺诺吃的发光大寿桃一样。紫薇，你这女儿养的倒是有趣，好一张巧嘴。既然叫了奶奶，本宫也不能小气，这镯子送你了。这锁灵环能保你平安，也能让你少闯些祸。老太婆想用这玩意儿锁住我，哼，拿回去给我家狗狗当项圈都嫌紧。这身根骨倒是一点都不像凡人。难道今晚真的要暴露了吗？寿宴结束，诺诺回到北极神殿，换上兔子睡衣，可手腕的锁灵环却微微发烫，让他心情沉重。娘亲，那老太婆不是省油的灯。小小，那镯子是天后的法宝观音果，她肯定是察觉到了什么，才借机套在你身上。今晚怕是不得安宁。天后娘娘担心小公主睡不踏实，特命老身送来安神香。奴婢林清雪代小公主谢天后娘娘赏赐。彩云女官开启重瞳术，近距离窥探西月。遮天佩在重瞳压迫下已到崩溃边缘。林清雪，
你是哪座仙山的散修？这身根骨倒是一点都不像凡人。难道今晚真的要暴露了吗？谁在吵诺诺睡觉觉？哎呀，坏婆婆，你要拿烟熏死诺诺吗？诺诺借锁灵环将混沌魔气从入彩云石海，干扰其重瞳术，让他视线彻底模糊。这孩子是因为锁灵环压制不住天生的神力，所以才导致周围气息紊乱吗？是老身冒昧了，这就告退。娘亲，那老婆的爪牙被我赶走了，但这个镯子留不得了。既然他想看因果，那我就给他造一个因果。天后娘娘，请您慢慢品尝哦。什么？长生大帝要造反？小小，这观因果是天后的本命法宝分身，你若直接毁了它，她立刻就会察觉。娘亲放心，诺诺才不舍得毁了它呢。他既然想看我的因果，那我就给他编一个绝对精彩的故事。九幽冥火，因果逆转，赤。前世那些被我吞掉的倒霉鬼们的怨气，天后娘娘，请您慢慢品尝哦。彩云说那孩子气息紊乱，让本宫亲眼看看他的未来到底藏着什么。什么？长生大帝要造反？诺诺的反向诅咒，凡是通过锁灵环窥探他的人，都会展现内心最恐惧的假象。天后最怕权臣篡位。怪哉，老夫今日为何心惊肉跳？娘亲，接下来几天，天后肯定会盯着南面那个大胡子爷爷，没空管咱们啦。而且呀，只要他动了怀疑的心思，那诅咒就会像滚雪球一样越来越大。他看谁都像反贼，看谁都像魔头。你呀，真是个混世小魔王。那长生大帝也是倒了霉，平白无辜背了这么大个锅。来人，传本宫口谕，从今日起严密监控南方神殿的一举一动。还有，让彩云再去查查，那陆诺诺身边的侍女，最近有没有跟南方神殿的人接触过？不听，你身上有反贼的味道。我没反，我真没反。天后最近看我的眼神不对劲，不行，本帝得做点什么表表忠心。听闻北极那老酒鬼带回个来历不明的小公主，搞得神界鸡飞狗跳。本帝今日就去整顿法纪，替天后分忧。紫薇老友，本帝听闻你家小公主顽劣不堪，竟在寿宴上戏弄孔雀神女，毁坏禁地大门。本帝今日特来代天后行教化之责。哟，那个背锅的大胡子送上门来了。陆诺诺，见到本帝为何不跪？救命呀！大胡子爷爷要杀诺诺了，他想要造反呀！我还没碰到你呢，你这是怎么回事？还有，我要造什么反？天后通过锁灵环关注这一幕，视野被诅咒彻底扭曲。等本帝灭了这丫头，这北极神殿就会对天后心生怨恨。长生的教化之责被诅咒篡改成了谋逆之言。好你个长生，果然狼子野心！小丫头，别胡闹，本帝只是来……不听！大胡子爷爷，你身上有反贼的味道！爹爹，师傅，快来看呀！大胡子爷爷要造反啦！这不是我的字，这只是从哪儿来的？长生，你竟敢利用我徒儿来传递兵符！我没反，我真没反！
我是来表忠心的呀！传令诸天，长生大帝谋逆正确凿，即日起全界通缉，格杀勿论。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就是今天没在家睡觉。本帝这辈子杀过魔，斩过神，万万没想到，最后居然要躲在这儿啃馒头。大胡子爷爷，你偷吃诺诺的馒头可是要赔钱的。小祖宗，姑奶奶，本帝认栽了。南方神殿的库房钥匙我也带来了，只求您收留我，别让天后那老太婆把我抓去炼药啊！你会洗衣服吗？我可以用南极圣火烘干，绝对不留褶子。你会带孩子吗？我可以教您那100头狼排兵布阵。那你最厉害的本事是什么呀？这是南方神殿的万兵虎符，只要您收留我，南方的10万战将以后就是您的部下。小小，这娘亲，这是诺诺新招的手下，以后他负责在外面挡住那些坏蛋，咱们就能安心在屋里和奶奶啦。神界变了，真的变了。老哥，你这胡子挺像长生大帝呀！你认错了，老夫只是个被生活磨平了棱角的普通人。找，活要见人，死要见尸。他肯定藏在哪个角落密谋造反。爹爹，大胡子给诺诺扇风风。既然神界的一部分兵权已经到手，那接下来是不是该去魔界？你一个下人卷什么卷？不知道主次有别吗？我才是诺诺的亲爹。爹爹身上的酒香气比安神香还好闻呢。自从那扫地老头来了后，诺诺眼里就再没我这个亲爹了。大胡子爷爷最厉害啦，比爹爹那个只会变酒瓶子的法术好玩100倍。长生，啊不，那个扫地的，你给我站住！你一个下人卷什么卷？不知道主次有别吗？我才是诺诺的亲爹。神尊息怒，老奴只是为了让殿下开心，顺便练练手感。少废话，今天咱们就比比，谁先让诺诺亲一下，谁当大总管，输的去给狼王洗脚。爹爹的太甜啦，牙疼。大胡子爷爷的肉肉香香的。当年我在星海斩妖，一挥手就灭了100万魔兵。大胡子爷爷的故事有特效，好看。堂堂一代神尊，居然在带娃领域败给了一个奴才，父爱已死。爹爹别哭哦，大胡子爷爷只是管家，诺诺最喜欢跟爹爹睡觉觉啦。爹爹身上的酒香气比安神香还好闻呢。看到没？这就是血缘的力量。扫地的，去给狼王洗脚吧。这孩子3岁半就把帝王心术玩得这么溜，哼，我们俩还斗得起劲儿呢。紫薇，别闹了，天后那边出事了，他开始强行开启天道祭坛，要血祭南方神殿的所有俘虏来寻找真凶。陆诺诺，你毁了本宫的血祭！血祭开启，本宫倒要看看那因果线背后的魔头到底藏在哪儿。奶奶好，听说这里有大火锅，诺诺带了小零食来烤一烤。胡闹！紫薇，管好你女儿。哎呀，今天云彩真白，诺诺想吃点热乎的也没错嘛。哎呀，奶奶，诺诺的奶凉了，借你的法针暖一暖呀。哇，好大的火！爹爹快保护诺诺呀！陆诺诺，你毁了本宫的血祭！奶奶赔诺诺的奶瓶，诺诺只是想热奶奶，这灶台质量也太差了，它自己就炸了。大胡子爷爷说，质量好的灶台是不会炸的。奶奶，你这不是假货吧？这小祖宗真是神操作，10000个赞！撤退。诺诺的奶瓶坏了。
的奶瓶，我的小奶瓶瓶不见了。这种好东西留在天后那老太婆手里纯属浪费，不如给本座。让一让，都让一让，别踩坏了小公主的玩具。小祖宗，东南方3至，深度6尺，那里气息最浓。我帮你挡住那老太婆的视线，你动作快点。弟弟气息不对，你找到奶瓶了？奶奶，诺诺找到瓶瓶啦，它没坏还变重了，肯定是奶奶的祭坛太香，它吃饱啦。这祭坛怎么这么臭？难道南方神殿的那些人在祭坛底下埋了屎？回娘娘，可能由于血气与神火产生了某种未知的反应，导致了法则的腐败。晦气，撤！领命。小样，进了本座的奶瓶，是龙得盘着，是石头得垫着。你这孩子在祭坛闹了那么一出，还没玩够呢。娘亲，快喝，这是诺诺特意做的，喝了后连天道都认不出你了。这是天道基石的气息。小小，你疯了！你真把它给……嘘，天道才刚走，现在正是好机会。呀！呀！给我喝！这要是被察觉了，整个神殿都得遭殃。小小，我感觉我的修为在恢复。娘亲，以后你就是诺诺的帮手啦。等诺诺把剩下的炼化进奶瓶，咱们就不用怕啦。这小祖宗真是要把神界拆了重盖呀！真当本尊的北极神殿是你瑶池的后花园不成？奉瑶池天后法旨，彻查天道祭坛崩毁之案。紫薇神尊，还不速速开启神殿，迎法旨降临！瑶池的走狗，鼻子倒是灵敏。哼，彩云，你算什么东西？也敢在本尊殿前大呼小叫？便是天后亲临，也要给本尊3分薄面。拿着根鸡毛当令箭，真当本尊的北极神殿是你瑶池的后花园不成？神尊息怒，祭坛被毁，天道震怒。这巡天星盘捕捉到了一丝祭坛遗留的本源气息，一路指引至此。娘娘怀疑有南方神殿的逆党潜藏在您的府邸之中，还请神尊行个方便，莫要包庇。区区一个凡体，身上怎会有如此浓烈的天道波动？定是盗取祭坛镇根的妖孽，拿下！爹爹，外面好吵呀，吵得诺诺的灵兽都不敢睡觉了。我的巡天星盘，这怎么可能？坏阿姨，你能附罗盘碰瓷吗？他自己炸了还赖人，真不要脸！休要狡辩，星盘碎裂前指明了他身上有异，他体内绝对藏着祭坛的重宝。哦，是吗？你到底是什么人？本尊府里的人，轮得到你来搜魂探查？滚回瑶池告诉天后，再敢派人来我北极撒野，本尊就亲自上9重天拆了他的凌霄宝殿。爹爹真厉害，把坏人都打跑啦！天后，既然你这么急着挑衅，那凌霄道院的入学大典上，本座就送你一份大礼，那本座就收着点。快看，是瑶池天后一脉的青云圣子，8品琉璃神脉，天纵之姿啊！让一让，大黑，不要踩到人家的裙子啦！
小丫头，看你这次能闹出什么名堂。下一个，北极神域陆诺诺。若是直接显露九彩至尊灵根，必会引来天道意志的强行锁定。既然师父让我来低调游学，那本座就收着点。灰色的凡浊之气，这连一品灵根都算不上吧？原来是个连凡人都不如的朽木绝脉，简直世界的耻辱！道院清修之体，岂容这种毫无灵智的凡物玷污？还不速速滚下台去！这伪装简直天衣无缝，这下总没人来烦本座了吧？可以安心找个地方睡觉了。怎么回事？大道中为何自明？测灵柱碎了！朽木、凡浊，你们这群有眼无珠的愚辈，那不是死气，那是天地未开的鸿蒙出气，是万法之源。此等根固，莫说测灵柱，便是整个神界天道，也无法承载其1/1000的重量。老朽恳请小友入我门下，受我衣钵传承。老爷爷，珠子是自己坏掉的哦，诺诺没有钱赔的，你别想碰瓷。这整座宝库皆是你的拜师礼。咦，老爷爷，诺诺就要这个啦！开创凌霄道院的鸿蒙老祖竟降下神念，向一个小丫头躬身求拜师，全场震备。老爷爷，你胡子上连一颗发光的石头都没有，衣服也破破烂烂的。大胡子鹅哥说不能随便跟穷穷的怪爷爷走，怒怒才不给你当徒弟，你连买奶奶的钱都没有。穷，小友，老朽纵横天地之时，这9重天上的星辰都是老朽盘里的棋子。也罢，今日老朽便让你这小娃娃开开眼界，看看我凌霄道院10万年的底蕴。小友，这宝库中的神兵仙草无上功法，你大可随意挑选，只要唤老朽一声师尊，这整座宝库皆是你的拜师礼。哇，好多亮晶晶！就这一堆沾染了天道浊气的破铜烂铁，连给本座的炼魂饼当养料都不配。这老头果然是个穷鬼。那是当年斩断九幽地脉的斩天魔刃的残片，3万年了，终于找到了。耶，老爷爷，诺诺就要这个啦！放着满屋神器不要，捡了块生锈的破铁。好，不为外物所迷，此等定力与道心，果真是天生的大道种子。这块残铁，小友喜欢便拿去当个玩具吧。谢谢老爷爷，那诺诺以后就叫你师尊啦。老家伙，多谢你替本座保存了3万年的魔刃。区一个连宝物都不是的黄口小儿，也配夺我道院气运？大典之后的新生秘境，我定要让你这神话沦为笑柄！受死吧，琉璃碎星印！这不可能！凌霄道院太初秘境，10万年新生试炼之地，洪荒异兽横行，规矩残酷，生死由命，机缘在天。唯有夺得太初灵印最多者，方能坐稳道院首席之位。天罗绞杀阵，此乃瑶池不传绝杀凶阵，谁敢在新生考核中动用此等歹毒手段？小孽障！你真以为有鸿蒙老祖撑腰，就能在神界横行无忌了？这天罗绞杀阵能隔绝一切天机，今日就算你死在这儿，外界也只会以为你被异兽吞噬。师兄，跟他废什么话？斩了他，剥离鸿蒙出气，您便是这神界当之无愧的第一天骄。哪来的发光绿头蝇？嗡嗡嗡的吵死了，还让不让本座睡觉了？大哥哥，你身上亮晶晶的是很值钱的灯笼吗？可是你的灯笼太刺眼啦，吵到诺诺睡觉觉了哦。无知幼童，死到临头还敢大言不惭，受死吧！琉璃碎星印！呀，既然你不让诺诺睡觉，那你就躺着吧。这不可能！一击，仅仅随手一击破了绝杀大阵，还废了8匹神光。你们看清楚他刚才挥剑的轨迹了吗？没有任何灵力外泄，大道至简，返璞归真。那看似随意的一挥，竟暗合了天道最深处的毁灭法则，是一种让老朽灵魂都在战栗的禁忌力量。
大黑，苍蝇拍走啦，我们换个地方睡觉觉。何方蝼蚁，竟敢染指本王的化形神榻！大黑，找个没有虫子叫的地方，诺诺要睡午觉啦。秘境深处遍地至宝，可在这对主仆眼里，竟还不如一块能睡觉的平整石头。哇，这里好暖和呀！哼。疯了，那可是秘境3大霸主之一太古荒龙的巢穴呀！那赤金鳞片是荒龙吞下的逆鳞，是他化形闭关的死地。快强行开秘境阵法！太古荒龙一旦发狂，那女娃会被撕成碎片。何方蝼蚁，竟敢染指本王的化形神榻！区区幽冥孽术，也敢挡本王死！吵死了！大黑，去把那只乱叫的大蜥蜴赶走。就是你吵诺诺睡觉觉吗？你长得好丑哦，鳞片还硌人，一点都不软。亮晶晶，算你懂事啦，下次不要这么大声说话哦。大黑，继续看门，诺诺要接着睡觉觉啦。半生神元，荒龙竟然主动献出了半生神元，不仅献了神元，还主动给他当起了护法看门狗。不仅拥有鸿蒙出气，竟还是传闻中能让万妖臣服的天生万兽之主。此等绝世璞玉，老朽就算拼了这道残魂，也定要护他周全。与我瑶池开战！与你开战又如何？天后息怒，道院乃神界清修之地。圣子被废了！是谁竟敢毁无儿道根？巡天宝镜！给本宫开！又是北极神殿那个小丫头，紫薇你欺人太甚！传本宫法旨，瑶池10万金甲，随本宫踏平凌霄道院。开启太初秘境，交出北极神殿那个小丫头！天后息怒，道院乃神界清修之地，太初秘境一旦开启，便不可强行中断，此举有违天地常理呀！规矩，无儿道基被毁，本宫今日便是这神界的规矩。天后，你过了。那女娃不仅是北极神尊之女，更是老朽看中的衣钵传人。秘境试炼，生死各安天命，便是要踏着老朽的尸骨过去。鸿蒙老鬼，你真要为了一个3岁半的小丫头与我瑶池开战？与你开战又如何？乖诺诺，别怕，爹爹来给你撑腰了。好个歹毒的妇人！你那儿子技不如人，在秘境中被异兽所伤，竟迁怒我女儿。今日你若敢动诺诺分毫，本尊便掀了你的瑶池凤腹！你休也要喷人！巡天宝镜看得清清楚楚，就是那小丫头。老爷爷，你们是在给诺诺放烟花吗？好漂亮呀！今日他必须给本宫给瑶池一个交代。那就给你看好啦。秘境入口全场死寂，看着曾经称霸秘境的太古荒龙，如今竟给奶团子当起了托盘顶奶瓶，连神界巨爆们都集体陷入了失神。小丫头，休要在本宫面前装疯卖傻！天后，当着本尊的面欺负我女儿，你当本尊手里的剑是摆设吗？紫薇，你问问你的好女儿，她在秘境中用何等歹毒的妖法暗算了无儿青云，不仅毁了她的8品琉璃神脉，更是将她的道基彻底碾碎。今日她必须给本宫给瑶池一个交代。漂亮奶奶，你说话好凶哦，吓到诺诺的狗狗了。诺诺才没有暗算那个发光的哥哥。
明明是诺诺在树洞里睡觉觉，他非要跑过来大吵大闹，还要拿一个好大好大的发光方块砸诺诺的头。一派胡言！吾儿乃8品神脉，对付你一个小丫头，何须偷袭？分明是你身怀不可告人的妖法。诺诺才不会咬你呢！那个发光方块砸起来的时候，诺诺只是随便拿了一根烧火棍挡了一下，然后那个发光哥哥就碎掉啦。烧火棍，荒青云圣子的琉璃碎星印，一根烧火棍怎么可能将其击碎？烧火棍，哼，好啊，紫薇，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好女儿，满口谎言，冥顽不灵。本宫倒要看看，究竟是什么样的烧火棍能废了吾儿的8品神光？拿出来！拿出来！别怕，你若真有什么法宝，有爹爹在，我看谁敢动你分毫。好吧。既然奶奶非要看，那就给你看好啦。但是奶奶要小心哦，她真的很凶的。既然你们这群神界的井底之蛙非要挑衅，那本座就成全你们。我的神魂！这是什么大凶之物？漂亮奶奶，你看见了吧？诺诺都说了，他脾气很差很凶的。他不仅砸坏了发光哥哥，现在还要吓唬这些金甲叔叔。陆诺诺就是我凌霄道院唯一的小祖宗。诺诺都可以带回家当玩具吗？天后娘娘，快护驾！瑶池天后怒气攻心，当场喷血昏厥，10万金甲群龙无首，只得护卫着残破的凤辇仓皇逃窜。漫天血云散尽，9重天重归清明。老朽今日算是开了眼界，此等大凶之物，竟甘愿臣服于一个小女娃之手，这不仅是天道庇佑，更是无上的气运与命格。传老朽法旨，自今日起，陆诺诺就是我凌霄道院唯一的小祖宗，道院内一切秘境藏经阁、太古宝库，皆任凭小祖宗取用。若有任何人敢对他不敬，便是欺师灭宗。小祖宗嘛，老爷爷，既然诺诺都是小祖宗了，那这个还有那个会发光的石头，诺诺都可以带回家当玩具吗？小祖宗喜欢，尽管拿去。大胡子爷爷，清雪姐姐，诺诺回来啦！这等纯净的天道本源，他究竟是何方神圣？便是当今瑶池天后，在这股气息面前，也如萤火比之皓月呀！小小，慢点跑，别摔着。娘亲，你看，诺诺给你带了什么好东西？这是一只长得很丑的大狗狗给的，还有这个铁棍。好，我们小小最厉害了，今晚娘亲就用你带回来的灵泉，给你冲最好喝的兽奶，好不好？吾等九幽残将，恭迎魔尊归来。神界极北之地，隔绝神界与域外虚空的镇魔神关，千万年来从未动摇的壁垒，今日正在剧烈悲鸣。挡住！绝不能让这群疯子踏入神界半步！他们疯了吗？九幽魔界早在3万年前就被天道镇压，这群残兵败将为何突然暴动？魔刃现，至尊归，吾等九幽残将，恭迎魔尊归来。吾的将士在流血。报！神尊大人，镇魔神关800里加齐，域外九幽残军突然暴动，100万死魔不计代价扣关，神关大阵已现裂痕，天后法旨急调北极禁卫增援。九幽残军扣关，3万年了，这群没有神智的死物发什么疯？爹爹，诺诺觉得神界一点都不好玩，那些亮晶晶的石头也看腻了。大黑说外面有个叫九幽的地方，那里有很多好玩的，诺诺要带大黑去那里玩，爹爹就在家里乖乖的哦。九幽，别胡闹！
那里是绝地，现在正打仗呢，到处都是吃人不吐骨头的魔物，爹爹怎么可能让你去那里涉险？可是他们被欺负也很可怜呀。神尊，让小小去吧，那是他的宿命，也是他必须找回的东西。我会寸步不离地跟着他，即便是域外虚空，也无人能伤他分毫。你们娘俩到底藏着什么秘密？神界的安逸结束了，本座的将士们坚持住，本座这就来带你们回家。大黄、大黑，出发啦！天后密旨，严守神关，任何从北极神殿出来的生灵，皆视为通魔之辈，格杀勿论。何人胆敢私闯镇魔重地？停下，否则神怒齐发，叫尔等灰飞烟灭！爹爹说这里是去九幽的大门，大狗狗快开门，诺诺要去外面。放肆！天后有旨，魔军扣关之际，为防魔气渗入，神关大阵已彻底封死。莫说是你这小丫头，便是紫薇神尊亲临，也休想让本将开启城门半寸。娘亲，这个大叔好凶哦，他不让诺诺过去。大叔，诺诺数3下，你不开门，诺诺就让大狗狗自己进来了。1，哈哈哈，无知幼童，此阵乃天道遗敌，瞄准那具凶兽，放。3，大狗狗开它。哎呀，大狗狗用力过猛啦！叔叔们，诺诺只是路过，你们继续吧。你们在等诺诺吗？杀尽为神！疯了！那些魔物彻底疯了！那女娃和神女死定了！快退！退回第2道防线！小小，到娘亲身后来。娘亲，不要打他们，他们好可怜的，被关在黑黑的地方那么久，一定很痛吧？他们不是来打诺诺的，他们是来接诺诺回家的。跪下！末将叩见至尊，吾等恭迎魔尊归来。那女娃到底是个什么禁忌怪物？你们受苦啦！诺诺回来了，以后没人能再欺负你们。你们的铠甲都碎了，身上还有这么多难看的伤口。这3万年，神界的天雷劈得你们很疼吧？不能让你们在外面继续吹冷风啦。诺诺带你们去个暖和的地方睡觉觉。大黑，退后一点点哦。一呀，收！这是什么法宝？是至尊的恩赐，多谢魔尊垂怜。一个喝奶的瓶子，居然装下了整整100万九幽死魔。就算是天后娘娘的山河设计图，强行收纳100万魔物，也会被煞气撑爆啊！不仅没有撑爆，那瓶子里散发出的生机，竟然在修复那些死魔的本源。这是何等手笔！至尊不仅赐予我们鸿蒙之气疗伤，竟然连神界的天道基石都给抠来了。至尊威武，至尊无敌！
有人霸占了诺诺的家，还抢了诺诺的玩具。我们要去把他们全都打趴下。大黄、大黑，走！不听话的大个子是要挨揍的哦。给本尊过来，魔煞释天！这里是万魔深渊，本座当年的幽天帝都。幻泽魔尊，3万年前，他不过是九幽极寒之地的一个幻妖统领。没想到九幽覆灭后，他竟趁乱吞噬了残存的地脉气运，在此地称尊做祖了。哪来的孽术，敢擅闯本尊的幻泽大阵？太古遗种，哈哈哈哈！天佑本尊！本尊正愁这黑妖宝座少了几分排场，今日竟有太古荒龙主动送上门来当坐骑。大个子，你真是不讲卫生！你把你那脏兮兮的烂泥倒在诺诺睡觉的地方啦！而且那个黑石头椅子丑死了，快点给诺诺搬走！不知好歹的小丫头，仗着有太古荒龙护体，便敢在本尊面前大放厥词！给本尊过来，魔煞释天！小小，当心那幻物中的天道怨气。不听话的大个子是要挨揍的哦。这怎么可能？这股气息，还有那把断剑，你是？现在可以把你的破椅子搬走了吗？那是斩天魔刃，这股视万物为刍口的毁灭本源，你根本不是什么神族的女娃，你是魔尊！哎呀，大叔，你叫那么大声干嘛？诺诺的耳朵都要被你嘲聋了。诺诺，最后说一次哦，把你的破椅子搬走，然后把这里打扫干净，不然诺诺就好好收拾你一顿。不，你已经死了。九幽现在是本尊的天下，想动本尊，就算是魔尊转世，今日你也得给本尊付出代价。3万年了，3万年了！苏小小，你这暴君的封印终于破了，本座终于重见天日了。苏小小在哪儿？给本座出来！本座要将你的魔元一点点碾碎！鸣罗大人，拿下他！那女娃就是苏小小的转世。幻泽小儿，你敢戏耍本座？你唤醒本座，就是为了让本座看这个人族小儿？你当本座被镇压了3万年，连脑子也坏掉了吗？我当是谁弄的这么大的灰尘？原来是当年本座嫌丑，随手丢进地下的那只6爪大爬虫啊！你真的是那个暴君？喂，大爬虫，块头太大了，挡住诺诺看星星了，自己变小点儿过来趴下，不然诺诺叔就好好罚你一顿，让大黑陪你练练手。啊！我的手！魔尊饶命！魔尊饶命啊！苏小小，本座不管你现在是什么身份，既然还是个乳臭未干的娃娃，那本座今日便先把你这具肉身连同那魔元一并在这万魔深渊里炼化。太古破天印，幽冥寂灭指，6道轮回拳。斗吧，斗吧，和这个怪物一起覆灭吧！大爬虫，诺诺都说了，你真的好吵哦，而且你的手好脏呀，全是烂泥巴的味道，都不洗手的吗？就这种粗浅的法则运用，也敢在本座面前班门弄斧？啊！我的手，我的手啊！魔尊饶命！魔尊饶命啊！小人6爪大麻虫参见祖宗，参见无上魔尊。小人6爪大爬虫，求祖宗高抬贵手，放了小人吧！小人再也不敢挡着祖宗看星星了。魔尊饶命！饶命！
他要用肉身硬扛天道裁决。祖宗饶命啊！你，不好，是天道意志的最高级别神罚，3万年前的混沌灭世雷劫，天道感应到魔族的本源了，他要降下雷罚，彻底抹去这个艺术。苏小小，就算你转世了又如何？天道不容你，今日我们都要完，都要完！娘亲别动，大爬头个子这么大，给诺诺挡雷雷。祖宗，我扛不住啊！这雷打得真讨厌，吵死了！祖宗，这下真要彻底完蛋了！3万年前你灭不了本座，3万年后，就你这只眼，也敢在本座面前装腔作势？他疯了吗？他要用肉身硬扛天道裁决！陆诺诺。我竟然在魔尊的床上摆了一张破椅子，我真是脑子抽了！末将严庭率100万九幽铁卫叩见至尊，吾等叩见至尊。哎，这地方被大爬虫弄得好乱呀，到处都是坑坑洼洼的，连个坐的地方都没有了。大黑、大黄，你们去把那边的石头搬开。大个子们，起床干活啦！那是神界的天道基石，他竟然拿了天道基石！末将严庭率100万九幽铁卫叩见至尊，吾等叩见至尊，恭迎至尊归位。大个子，吹号角，告诉外面那些藏起来的家伙，诺诺回来了。遵法旨。是集结号，是至尊的集结号，有用没有啊？哇，来了这么多人呀！既然大家都来了，那以后就都不许打架喽。谁要是再敢抢别人，诺诺就让大个子把他的屁股打开花。谨遵至尊法旨。好呀，难怪诺诺回来一看，连块2斤斤的石头都没有了。至尊，如今旧部重聚，我九幽大军随时可为您赴汤蹈火，但在此之前，有一笔3万年的血债必须清算。当年神界大举入侵，若非内鬼破坏了九幽护界大阵的核心，就凭那些虚伪神子能伤及至尊分毫。而那个背叛了您、背叛了整个九幽的内鬼，正是昔日的左护法叶无涯。拿下他，让那叛徒付出代价！禀至尊，叶无涯那逆贼不仅投靠了神界，更是在您陨落后窃取了九幽最核心的极品太古魔脉。如今他盘踞在九幽极西的净土之上，建立了一座名为森罗魔宫的伪朝，自封森罗魔帝，日日受着堕落魔修的朝拜，简直罪无可赦。森罗魔宫，小小，那个叶无涯在你的旧址上搜刮了当年九幽所有的极品灵髓和太古珍宝，听说他那座森罗魔宫连大殿的柱子都是用你的九幽星辰母金熔铸的。好呀，难怪诺诺回来一看，家里空荡荡的，连块2斤斤的石头都没有了，原来是被那个小偷卷走了。大个子，末将在。叫上所有人，我们现在就去那个什么森罗的地方，把属于诺诺的2斤斤全搬回来。谨遵至尊法旨，踏平森罗，生擒叛徒。祖宗，这种粗活怎么能劳烦铁卫大军呢？小人虽然伤了手，但命还在。那森罗魔宫的护城大阵，小人就算是拼了命，也绝对给祖宗破开个口子来。还有我，小人愿给祖宗当开路先锋。小人的魔则最适合冲刷城墙了。好吧，那你们走在最前面，要是撞不开门，诺诺就把你们拎起来当工程锤。祖宗放心，绝对撞得开。
启禀魔帝陛下，万魔深渊那边似乎有异动，半个时辰前甚至降下了神界的天道礼法，不知是否是幻泽魔尊搞出了什么乱子。幻泽那个狂徒，3万年苏小小早就灰飞烟灭，如今这九幽本地这森罗魔朝才是唯一的天命正统。传令下去，3日后举办封天大典，本地要正式宣布。怎么回事？谁敢轰击我森罗魔宫的护城神阵？报！魔帝陛下，逆袭！慌什么？是哪个不长眼的远古部落？不是部落，是一眼望不透的黑色军，而且大人是那个被您钉在万魔深渊底下的炎车大统领啊！苏小小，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大个子，那个人就是小偷，他的房子真难看。苏小小，你竟然真的没死！就算你重聚了旧部又如何？这里是本地的森罗魔朝，这森罗魔宫的护城神阵，乃是本地耗费3万年心血，用九幽极品灵髓和太古母金浇铸而成。就算是神界天后亲临，也休想在10日内攻破。全军听令，依托大阵，死守魔宫！哼，至尊，叶无涯这叛贼将您当年的宝库洗劫一空，用来铸造这副乌龟壳。末将这便率领100万铁卫解九幽战阵，最多半个时辰，必将这大阵彻底击溃。击溃大阵，生擒叛徒！大个子不要敲了，敲碎了多可惜呀！大胡子爷爷说过，掉在地上的钱捡起来拍拍灰，还是可以买糖葫芦的。那个小偷拿诺诺的亮晶晶建房子，我们要是敲碎了，诺诺不就亏本了吗？那至尊的意思是？诺诺的石头都回来吧！哇！本地的真气，本地的星辰母亲！哇，好多亮晶晶！不，本地的基业，本地的3万年心血，苏小小，你这可恶的存在，为何你还未消散？为什么天道神罚都没能将你抹除？既然你回来了，那本地就用这半部神尊的本源，让你这刚重组的九幽再度归于虚无，陪本地一同覆灭吧！保护至尊！吵闹！这是什么力量？这种不带任何烟火气，却能瞬间剥夺我所有法则掌控力的压制，简直比神界天后还要恐怖万倍。这青衣女子究竟是谁？你真的很吵哦！偷了诺诺的亮晶晶，还想在诺诺面前玩自爆。本来诺诺只想把你抓去干活的，但你刚才骂诺诺，所以诺诺决定先看看你脑子里装了些什么坏东西。摄神大法！毁掉九幽护界大阵的核心阵眼，待那苏小小被天道神罚镇压后，这九幽的一半气运，本宫便许给你，你便是这九幽新的王。阿弥陀佛，天后娘娘，这枚锁骨菩提子便赐予这位叶施主吧。只要他将此物埋入那魔尊的王座之下，纵然他有通天彻地之能，也难逃这万界因果的清算。我佛慈悲，愿这九幽早日化为西方净土。妖僧敢算计本座！小小，怎么了？娘亲，大个子，3万年前背后爱算的不只是神界，还有一群敲木鱼的妖僧。既然他们那么喜欢背地暗算，哼，等诺诺把家里收拾干净了，就去好好收拾这帮坏家伙，让他们再也不敢耍阴招。
好大的灰呀！大个子，这里太脏了，连个干净的床都没有。诺诺打敌人打得好累哦，想睡觉觉了。我们什么时候才能把新家收拾好呀？禀至尊，叶无涯那叛徒的宫殿已经尽数化为飞灰。末将这便率领100万铁卫去10万里外的断魂山脉开采黑曜石，日夜赶工，争取在3个月内为至尊搭建起一座临时行宫。3个月？不行不行，那诺诺这3个月睡哪里呀？难道要睡在泥巴里吗？小小莫急，娘亲怎么会让你睡泥地呢？刚才你收进去的那些亮晶晶，娘亲这就拿来给你搭个最漂亮的新房子。天道法则，这怎么可能？天地为炉，造化为功。还是娘亲对诺诺最好啦。我们的魔尊转世已经够变态了，能手撕天劫，但他这个娘亲竟然能把天道法则当泥巴玩，绊住香金锁魔尊归位，这分明是带着整个多元宇宙的最高战力来九幽微服私访了。末将誓死效忠至尊，誓死捍卫主母，誓死捍卫主母。大个子们，早上好呀！吾等叩见至尊，愿至尊圣寿无疆，霸绝诸天。哎呀，不要这么大声嘛！大个子，大黑，末将在。怒怒昨天做梦，梦到那些没有头发的坏叔叔了。他们不仅和那个坏奶奶一起欺负怒怒，还给叶无暇送发光的珠子。怒怒现在很不开心，你们全都去收拾行李，跟怒怒去西边那座发光的山上，好好教训那帮暗算人的坏和尚。荡平灵山，成恶僧！荡平灵山，成恶僧！敲木鱼，敲木鱼！老子3万年前就看那群埋嘴仁义道德的和尚不顺眼了，祖宗威武！很好，出发！开！大狗狗拉车！全军出击，目标灵山，一个恶僧都不许放过！吵死了，吵死了！阿弥陀佛，世尊，发生了何事？你们这些坏和尚，把头洗干净，诺诺来敲木鱼啦！放肆！何方妖孽，竟敢擅闯极乐净土，扰乱世尊清修！阿弥陀佛，原来是九幽早已陨落的魔头，上天有好生之德，尔等本该在无间地狱受尽劫罚，如今侥幸苟活，竟敢再造杀孽，还不速速放下屠刀，随我等跪伏大雷音寺前听经悔过！
若能洗净一身业障，我佛或可大发慈悲，留尔等一缕残魂转世。妖僧满口歪理邪说，也敢在本座面前叫嚣，冥顽不灵，结阵！吵死了，吵死了！这些没有头发的坏叔叔，唱歌比泥巴坑里的青蛙还要难听100倍。大个子，他们唱歌吵得诺诺头疼，快让他们闭嘴呀！冰之尊，这金刚伏魔大阵是以18位大罗金仙的本源相连，防御力极强，短时间内恐怕难以用蛮力破开啊！大狗狗，冲进去！诺诺要去看看。你们这么多人，难道还说不过18个和尚吗？大个子，大黑，告诉所有人，深呼吸，跟他们比谁嗓门大，把你们平时对付大爬虫的厉害话全都喊出来，喊得最响亮的，诺诺今晚赏他吃烤肉。全军听令，别捂耳朵了，至尊有令，咱来和他们讲道理，看谁大声，彻底趴下他们的伪装。你们休要再次巧言诡辩，3万年前暗施诡诈，背信弃义，如今也配在本座面前指手画脚，妄谈道义，也敢自称为尊者，简直可笑至极！大个子，你们说的真难听，现在总算安静下来啦。大狗狗，冲进去！诺诺要去看看里面那个敲木鱼的胖叔叔到底藏了多少亮晶晶。三九至尊前世尊三圣德，现世那达路山佛台薄佛，地雷音护大三800音薄佛。阿弥陀佛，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九幽的诸位施主，尔等执念太深，深陷贪嗔痴3毒。若能在此刻放下刀兵，顿悟4大皆空，这灵山脚下自有尔等一席清净之地。胖叔叔，你骗人！大胡子爷爷教过诺诺，4大皆空就是什么都没有，什么都不要。可是如果你什么都不要，为什么你们家的大柱子都是用金子做的呀？为什么大门上还要贴满会发光的漂亮石头呀？还有，你坐的那个发光的莲花椅子比诺诺的床还要大。施主，这是护血的药丸。出家人不打诳语，小施主，老衲何处骗人了？你骗人！你让大个子们4大皆空，那为什么你的大门是金子做的，做的莲花也是金子做的？你明明比谁都贪财。此乃信徒供奉，以显佛法庄严，非老衲贪图外物。哼，狡辩！娘亲说，满嘴大道理却住着大金屋的人，都是虚伪的坏蛋。你们就是昨天晚上梦里给小偷送发光珠子的坏人。施主，这是护血的药丸，你吃一点就不疼了。小光头，你不怕它咬你吗？怕，可是师父以前教过小僧，众生皆苦，他流血了，一定很疼。你是个好和尚。阿弥陀佛，既然执迷不悟，那便在这灵山脚下彻底洗净尔等的一身业障吧。
这是因果同化！快退！凡是触碰到光芒的活物，都会被强行改造成金色雕像，神魂俱灭呀！全军听令，结九幽无声铁阵，护卫至尊。我们要用最硬的身体，给至尊挡住这些破石头。谢至尊救命之恩！不要，大个子不要，诺诺不看星星了，诺诺要大个子陪着。你们放了大个子，不要伤害他们！阿弥陀佛，魔尊且慢，这金刚无相佛光，老衲这就撤去。戒石。去！30万铁卫无一陨落，谢至尊救命之恩！哼，诺诺听不懂你这些弯弯绕绕的话。胖叔叔，你把诺诺的宝贝还回来了，诺诺很高兴。但你刚才把大个子他们变成石头，诺诺还是很生气的。就罚你给100车亮晶晶吧。小施主，你可知3万年前我灵山为何要赐下那枚锁骨菩提子，助天后暗算于你？因为当年老衲在菩提树下窥见了一句尚未谶言，这片星域的天道不过是某个更高存在布下的牢笼。魔尊息怒，老衲愿意交出魔刃，并非惧怕这灵山覆灭，而是因为这片天地的因果已经到了不得不破局的时刻。哼，诺诺听不懂你这些弯弯绕绕的话，诺诺只知道你给坏人送法宝。老衲知道你不信，但有一件事，小施主必须知道。你是否还在奇怪，为何你在九幽重聚旧部，闹出这么大动静？神界那边那位最疼爱你的紫薇神尊，却连一丝神念都没有降下。你把他们怎么了？并非老衲所为。如今长生大帝已被剥夺了神格，被天后亲手用9龙穿骨锁打入了神界最底层的葬神渊。大个子，不敲木鱼了，我们去神界。出发，去找
大个子，我们去接大胡子爷爷回家。末将领命。接帝尊归位，大明遥指。胖叔叔，诺诺就先走了哦。大狗狗，跑快点！听说昨日天后娘娘亲自出手，把那个通敌的长生大帝给拿下了，连帝尊都被锁进了葬神渊。这神界以后就是瑶池一家的天下了。嘘，这种声音。何人胆敢强闯镇魔关？此乃神界重地，天后敕令。不要说话，诺诺生气啦！你们不要挡着诺诺救大胡子爷爷，大个子，把这个大门打开。末将遵命，九幽破军阵开！出发，去找坏奶奶要人。诺诺，你真的彻底变了吗？诺诺，止步吧！呀，漂亮小姐姐，你为什么在这里呀？如果也是那个坏奶奶派你来的，诺诺也会把你一起抓起来哦。诺诺，你真的彻底变了吗？在道院的时候，我们明明约好的要一起正德正道，护卫诸天，你为什么要这样？你知不知道天后娘娘昨日亲自下凡，把长生大帝都锁进了葬神渊？你若是再不回头，整个神界都会因你而覆灭。大胡子爷爷，坏奶奶，瑶池！你把美红。漂亮小姐姐，你不坏，但你真的太吵了。诺诺现在没空跟你玩过家家，诺诺还要去救人。你也不坏，诺诺就不抢你了。但你真的很吵哎。现在你好好睡个觉觉，等诺诺把大胡子爷爷接回来，诺诺再请你吃糖果吧。诺诺，你手里怎么会？好啦，现在终于安静了。大个子，大黑，我们走。走吧，随本宫去看看咱们的幼儿。启禀娘娘，镇魔关破了。那魔尊转世，带着100万九幽大军，已经打碎了界壁，正朝着瑶池方向疾驰而来。破了便破了，本宫既然敢锁了长生那老东西，自然料到这小魔头会发疯。他以为重聚了100万旧党就能撼动本宫的瑶池，天真。娘娘，紫薇神殿那边，紫薇神尊若是知晓爱女和长生大帝出事，
恐会拼死反扑啊！他现在连自己都顾不上了。那个蠢货，空有神界第一战神的威名，却是个食服的痴情种和女儿奴。本宫不过是让人在葬神渊的最底层散播了一丝苏小小残魂的波动，他便连神殿都不要了，孤身一人冲进了那十死无生的绝地。等他在深渊最底层被耗尽神力，本宫这边也早就把这个魔孽炼化成护界大阵的阵眼了。走吧，随本宫去看看咱们的幼儿。长生，听到了吗？你拼死护着的那个小丫头，正傻乎乎的往本宫的口袋里钻呢。天后啊，天后，你以为把紫薇骗去了渊底，把老夫锁在这里，就能拿捏那小丫头了？你根本不知道自己惹了一个多不讲理的小祖宗。你不要挡诺诺的路啦！不乖的狗狗是要挨板子的哦。准备，全军强攻！大个子，等等，这里面好像有很多亮晶晶的东西，如果让你们进去，肯定会把那些漂亮花花草草都踩坏的，那诺诺就亏本啦。你们在外面守着，不要让人跑掉啦。诺诺带娘亲和大黑进去，找那个坏奶奶要爷爷。至尊，里面凶险。退下，有我在，无人能伤他。恭送至尊，恭送主母。大胆，竟敢擅闯瑶池，死！你不要挡诺诺的路啦，不乖的狗狗是要挨板子的哦。爷爷回家了。苏小小，既然你自己钻进了口袋，那本宫便先送这老家伙上路，让你尝尝亲人在眼前陨落的滋味。这是什么威压？他体内的封印明明……呀！收了你们！爷爷回家了。坏奶奶，爷爷说了，诺诺以前很坏很坏的，所以不跟你们这些坏奶奶玩啦。这个破池子，诺诺帮你把水放干净，免得你整天在里面洗澡不讲卫生。
你要干什么？那是神剑。爹爹，诺诺来接你回家了。小丫头，你竟敢毁本宫的王座，毁本宫的瑶石！既然你执意找死，本宫便借着9重天天道本源，将你们这群蝼蚁，连同这片孤岛，尽数打入葬神渊，为天道阵图。诺诺，当心！这是天后抽干了33重天灵气布下的绝杀之阵，不可硬抗。呀！爹爹在下面，坏奶奶的大网挡住爹爹回家的路啦！爹爹，诺诺来接你回家啦！谁敢伤吾女，自在！这不可能，这可是天道阵图！爹爹，坏奶奶把家里弄得乱七八糟的，诺诺帮你教训她了。诺诺。天后，接下来该算算我们之间的账了。本宫何须向你们还因果？苏小小没死，长生也被救了。就连深渊底下的绝杀大阵都没能耗死你。3万年前，你勾结灵山，构陷九幽，挑起神魔大战。今日，你又暗算长生，企图炼化舞女。这神界的因果，你该还了。还？本宫何须向你们还因果？你们以为本宫贪图这神界至尊的虚名？你们以为3万年前那场大战仅仅是为了消灭九幽魔界？蠢货，全都是蠢货！这片星域不过是上位者圈养的一处残破牢笼。那苏小小妄图打破界壁，一旦惊动了外面的东西，整个世界都会被吞噬。本宫苦心经营，甚至不惜将这葬神渊作为祭品之地，就是为了堵住深渊最底层那道通往域外的裂缝。域外？难道3万年前那个传闻是真的？现在说这些已经晚了。你们父女俩刚才那一剑，不仅劈开了瑶池，也彻底劈碎了本宫在深渊渊底设下的封阵法簪。这神界，不，这诸天万界都要给本宫陪葬。既然这牢笼禁制已被你们破开，那本宫便先去地狱，静观这场好戏。是域外天魔的气息，那是能吞噬天道法则的界外怪物。天后疯了，她竟然真的把通道打开了。爹爹，
那个跳下去的坏奶奶说下面有域外天魔。天魔是什么呀？是可以吃的小点心吗？还是可以拿来玩的虫子呀？不管是点心还是虫子，只要他们敢爬上来惹诺诺不开心，爹爹便陪着你，一起把他们全都碾碎敲碎。爹爹最厉害啦！底下的坏虫子都听着，乖乖等着，诺诺马上就来找你们啦！哼，爹爹骗人！瑶池一战已过3月，天后陨落，紫薇神尊暂代神界大局，神界迎来了短暂且极其诡异的平静期。爹爹，诺诺不要穿这个衣服，这个衣服一点都不好看，像个大青虫。诺诺乖，站住别跑，爹爹给你把头发扎好。今天去道院，不许再把那把大黑剑拿出来了。这把桃木剑是爹爹亲手削的，你在道院如果想练剑，就挥这个。在学堂里要讲礼貌，要和小伙伴们做朋友，不许动不动就说要把别人的家拆了，知道吗？哼，爹爹骗人！这破木头连大胡子爷爷的蟠桃都削不开，怎么打虫子呀？去道院是去读书学道法的，不是去打虫子的。去吧，别让先生等急了。他怎么来上学了？我们会被他吃掉的。那是紫薇神殿的小公主吗？什么小公主？我听我爹说了，那是手撕了天道神罚，一脚踢碎了瑶池宝座的混世大魔王。他怎么来上学了？我们会被他吃掉的。老头儿，你看什么呀？爹爹说来这里有糖吃，你什么时候发糖啊？老朽这便开始讲课。今日我们来讲一讲诸天万界的灵气运行之理。道可道也，非恒道也；名可名也，非恒名也。大黑，你闻到了吗？这屋子里有一股和深渊底下那些灰白色的虫子一模一样的臭味，它们偷偷爬进来了哦。小公主当心！诸位学子，今日演练启灵术。下一个，陈景。这是什么阵法？小公主当心！大
起床干活啦！这个虫子好臭，快把它吃掉。大黑说：“你身上的味道和这鳞片一样臭。”吃下去了。大黑说：“你身上的味道和这鳞片一样臭。”邪祟入体，快去请神将封锁道院！咦呀，好大的灰烟，好可怕呀！大黑，快挡住诺诺！诺诺最怕这种脏兮兮的东西啦！不好，那是道院的根基。不好！金楼里藏着神界的气运星图，那是道院的根基。爹爹说，抓贼要抓赃，我们跟在他屁股后面，去把他们偷吃的东西全部抢回来。大黑，走直线。抓到你了，臭小偷！快把诺诺的画画放下，不然大黑就咬你哦！大黑杀！自己解决，用脑子。哼，爹爹小气鬼，看戏不给钱。别过来！这可是神界的本源气运，你若敢上前一步，本座立刻撕碎这星图，让你们神界就此沉沦！撕呀，你快点把它撕得碎碎的，千万别剩下一块。你不怕神界毁灭？神界毁不毁诺诺不知道，但诺诺知道，如果你把这发光的画撕了，老头一定会气疯的。这幅画明明就是老头子留给我们的作业，你一个长着灰指甲的大人，不仅偷偷跑进来，还要撕我们作业。你知不知道，弄坏这些作业要打手板板的？你快撕，撕完了老头打你手板板，诺诺就可以回家睡觉啦。就是现在，大黑，咬他手手！
我本座的星途。行了，别丢人现眼了。爹爹，诺诺没有用大黑剑，是用脑子把他打败的哦。不错，诺诺长大了，知道用计了。这招欲擒故纵用的极妙，爹爹今天给你记个头功。一缕残魂，也敢在姑面前大放厥词。紫薇，神界第一战神，你以为把本座碾压成一颗珠子，这局你就赢了吗？一缕残魂，也敢在姑面前大放厥词。本座确实输了，但深渊里的王，这太古经楼不过是本座用来吸引你这条大鱼的诱饵。你真以为本座一个人就能悄无声息地穿过镇魔关，潜入这凌霄道院吗？看看外面把高高在上的神尊，看看你们引以为傲的纯洁仙境，现在变成了什么模样？长出了鳞片，谁去救我？不要，不要！诺诺要带你和爷爷回家。看到了吗？这才是王真正的恩赐。葬神渊的封印早就千疮百孔了。这灰白色的童话之息已经顺着神界的地脉蔓延到了33重天的每一个角落。很快，你们这些高高在上的神族就会成为王座下最忠诚的奴仆。爹爹，这里变得好臭好脏呀！这些虫子一点都不讲卫生，把别人家的院子弄得这么恶心。爹爹，我不要在这个臭烘烘的地方上学了。诺诺要带你和爷爷回家，回我们那个大大的房子去。好，爹爹听诺诺的。走，我们回家，通知你娘亲和大黑，带上长生，我们去九幽，在那里重筑对抗这群恶心虫子的防线。哼，到了咱们九幽的地盘，就算是龙也得盘着。哼，到了咱们九幽的地盘，就算是龙也得盘着。本座去给这神界帝君敬杯好茶，让他好好瞧瞧谁才是这里的主人。神尊大驾光临九幽，条件简陋，喝口粗茶吧。
哎呀，这破碗质量太差了，惊扰了神尊，真是罪过罪过！神尊息怒，这九幽天热，您喝口热茶去去火。那啥，力道还合适吗？大爬，你的脸怎么抽筋啦？爹爹不喝你那个脏水，你快点拿去倒掉呀！茶不错，退下吧，别挡着。是，末将这就滚，这就滚。老爷爷留下的门肯定要用好吃的才能换呀！出发喽！大狗狗跑快点呀！大个子，还没到那个的大箱子那里吗？启禀至尊，翻过前面那座山，便是那座3万年未曾开启的远古遗迹了。传闻那里存放着太古补天石，材质坚硬无比，非大机缘者不可见。哇，好大的大石头房子呀！爹爹，里面的漂亮石头会发光吗？爹爹，等一下！老爷爷留下的门肯定要用好吃的才能换呀。好啦，门开啦！爹爹，快跟上！诺诺看到里面亮晶晶，在对诺诺眨眼睛啦！走吧，陪诺诺进去散散心。好呀，大黑找到路啦！诺诺，跟紧爹爹。此乃太古纪元的9天10地困龙阵，牵一发而动全身。每隔1炷香的时间，这迷宫的几何空间便会发生一次错位重组。若走错半步，便会被放逐到无尽的虚无乱流之中。爹爹，你都算了3个糖果的时间了，诺诺肚子都饿扁了。大黑，别睡啦，你快点用你的小鼻子闻一闻，这里有没有好吃的或者香香的果子呀？大黑，回来！好呀，大黑找到路啦！好多好多好吃的亮晶晶！大黑，快点拿个大袋子，我们要把这些好吃的全部搬回家，一个果子都不许给坏虫子留。足以修补戒壁，抵御域外天魔的至宝太古补天石，竟然被扔在这里，用来垫桌脚。放开大黑，那是诺诺的糖果。果然是太古补天石，其内蕴含的空间法则足以缝合诸天界壁。爹爹，这个发光的大石头是拿来砸核桃的吗？看起来很硬哦，肯定一砸一个准。这是修补天地大门的，可不是砸核桃的。至尊当心！九幽的极西深处，竟然隐藏着一口直通域外的魔眼。放开大黑，那是诺诺的糖果。
让开！破！爹爹，把那个发光的石头给诺诺。坏虫子，吃了诺诺的糖果还想跑出来，门都没有！好啦，洞洞堵上了，我们继续装糖果。爹爹，坑挖浅一点哦。都不许动哦，诺诺来分果果。大个子还有大爬，给你们吃。娘亲说你们在这么黑这么冷的地方守了诺诺好久好久，你们辛苦啦。这个果子甜甜的哦。甜，真甜。爹爹，我们的家好大呀，可是为什么外面一点颜色都没有呢？没有花花，没有绿色的草草，连蝴蝶都不愿意飞过来玩。诺诺，这里是九幽，曾经经历过太古大战，地脉受损，普通的仙草是无法在这里生长的。谁说不可以的？爹爹，大个子快出来帮忙呀！我们要把家里种满漂亮的花花。爹爹，坑挖浅一点哦，不然花花会喘不过气来的。大爬，你轻一点放进去哦，要给种子盖好小被子。神尊，或许至尊的存在不仅是为了带领九幽走出阴霾，更是为了带来生机。只要有他在，不管是神界还是九幽，都不会是黑暗的。大黑，你太脏了，你变成一只臭狗狗了，不许靠近怒诺的床。站住，今天必须洗澡。大胡子爷爷，快来放热水。大黑，自己跳进去。他要跑，爹爹，大个子，快抓住他！大黑，往哪儿跑？左边，大个子堵左边，爹爹抓他的尾巴。乖乖坐好，不然不给你吃糖果。爹爹，帮大黑搓后背。大个子，你帮大黑洗尾巴。哇，大黑变漂亮啦！哈哈哈。
姐姐醒啦！我琉璃虽技不如人，但绝不会向九幽的威压屈服。漂亮小姐姐，你睡了好久好久呀，肚子饿不饿？诺诺请你吃糖果。这神尊大人，大帝，你们难道都被抓来当苦力了？哈哈哈哈哈！哎呀，你在乱想什么呀？小仙子莫慌，天后坠渊，神界已被域外天魔污染，如今神魔两界已然联手，这里是九幽，很安全。爹爹说天上的大门坏了，会有很臭很臭的虫子飞进来。诺诺现在要去玩一个捕仙的拼图游戏，大黑当妈妈，诺诺当大将军。漂亮小姐姐，你要不要和我们一起去玩呀？大黑跑快点，我们要去玩泥巴啦！小仙子，抓紧老夫的袖子，这里的星空罡风连金仙的护体罡力都能吹散。大帝，我们真的是来补天的吗？不用设坛祭天，不用召唤天道熔炉吗？不用，到了。这裂缝比预想的还要大，域外的法则已经开始渗透了。长生，结天地烘炉大阵，孤来斩断那些域外浊气凝聚之物。你负责用纯阳神火炼化补天石。燕婷，你用魔气封锁四周，不要让邪气泄露半分。老夫明白。哎呀，你们好慢呀！风呼呼的吹进来，好冷哦！大黑，跳过去。诺诺，不可鲁莽！好啦，泥巴糊好啦，不漏风啦。至尊这大巧不工、返璞归真的补天手法，老夫今日算是开了眼界了。漏风的洞洞补好啦，大黑收工，我们回家吃饭饭。今天大家都辛苦啦，诺诺要发奖品。大黑当马最乖，跑得最快。这个甜甜的给你吃，以后不用再给凶巴巴的奶奶当跟班啦，你留下来陪诺诺好不好？诺诺把大黑分你一半玩。好，我陪诺诺一起玩。还有爹爹和大胡子爷爷。爹爹今天也很帅哦，好看！诺诺的家里人都是最漂亮的。娘亲。漂亮小姐姐，你为什么一直站着呀？快过来坐。爹爹，大个子，我们的家太黑了，也不好玩。诺诺想怎么改？要有滑梯，要有秋千，还要有亮晶晶的星星灯。秋千和滑梯交给末将。
至于这大殿的光亮，便由老夫来布置吧。耶！好啦，漂亮小姐姐，我们去玩滑梯。在这乱世之中，能有这样一方净土，听听孩子们的笑声，比参透什么太古法则都要珍贵。诺诺，发生了何事？爹爹，有小偷偷了诺诺的太古仙鸾大烤腿。这是一只幼年期的食梦魔，此等上古祥瑞，据说早已在诸天绝迹，怎会出现在这九幽极西之地？食梦墨，那是吃什么的呀？至尊，这食梦墨不吃仙草，也不吃肉，它们只吃人们的梦境。它能吸走噩梦，留下好梦，是极其罕见的护道祥瑞。可是他吃了诺诺的烤腿，哼！看在你把肉肉还给诺诺的份上，原谅你啦。你是不是也肚子饿啦？梦里的肉肉是假的，诺诺请你吃真的糖果。哈哈哈，看来咱们又多了一位新成员。小黑白，不要咬诺诺的裙子呀！呀，小黑白发现什么好玩的啦？哦，此地竟隐藏着劫子须弥之阵，看这阵法纹路，似乎是3万年前九幽某位药道大能留下的百草引阵。大胡子爷爷，快帮诺诺把这个小盒子打开，里面肯定有香香的果子。大胆狂徒，竟敢擅闯老朽的太古百藻园！老爷爷，你胡子都打结了，怎么脾气还这么不好呀？而且你还骗人，你这里又黑又闷，土都快干掉了，哪里是什么百草园，分明就是个黑咕隆咚的地下室！胡说八道！老朽这3色犀蟒乃是天地奇珍，若非为了躲避当年的浩劫和外面的灰白邪气，老朽何必封山闭关？可是外面的坏虫子早就被诺诺打跑了呀。诺诺的院子里有软软的泥巴，还有发光的漂亮花花，每天还有大胡子爷爷下淋雨。你的小花园和诺诺的比起来，简直太穷啦！大胡子爷爷，给他看看我们的水。老爷爷，你要是愿意把这些香香的草搬到诺诺的院子里，诺诺就封你当护草大将军，每天都给你喝甜甜的水哦。既然小友如此诚心邀请，那老朽身为前辈，指点指点你们院子里的绿化，也是理所应当的。今天家里来了新朋友，漂亮小姐姐小黑白，还有胡子老爷爷。娘亲说家里来客人了，要请大家喝茶茶。诺诺想请大家喝什么茶？诺诺要自己做甜甜的果果茶。不可啊，小祖宗！
这可是赤炎龙血果，那是9叶玄冰薄荷，这都是用来炼制9转金丹的无上神药，怎可用来做果茶？老爷爷你真小气，诺诺只差一点点嘛。诺诺想摘哪个便摘哪个，孤倒要看看谁敢阻拦。摘吧，给老夫留个根就行。大个子架锅，大瓶子变大，大黑搅一搅。暴殄天物啊！龙血果属性极阳，玄冰薄荷属性极寒，再加上那凡俗的兽母奶，这不仅会炸炉，还会变成一锅沸水呀！好香啊！这股药力竟然比老朽推演过的阴阳造化丹还要精纯100倍！好啦，果茶煮好啦。这哪里是果茶，这分明是无上仙酿啊！甜不甜呀？甜，极甜。所谓玉不琢不成器，道不学不明理。今日老夫便为你们讲一讲天地本源之理，水之大道。上善若水，水善利万物而不争，处众人之所恶，故几于道。大胡子爷爷，你讲错了。水往低处流，才不是因为什么谦虚和不争呢，他明明就是太懒啦，走不动路了，就想往地上趴着睡觉觉。这从何说起啊？大胡子爷爷，你想呀，如果你跑累了，是不是也想一屁股坐在地上？水也是一样的呀，它没有长小脚丫，当然只能顺着滑梯往下溜啦。它绕开大石头，是因为它撞不过大石头，怕疼呀。至于什么柔弱胜刚强，那是骗人的。你看，水如果被冻得冷冰冰的，它就会变得比大石头还要硬，砸在脑袋上肯定会起一个大包的。那依诺诺之见，这水之大道究竟是什么？水就是用来开心的呀。哇，漂亮小姐姐，你看，水飞起来了。水本无形，何须受困于高低之别？大巧不工，返璞归真啊！多谢至尊点化，老夫受教了。这天下恐怕也只有我紫薇的女儿能做到了，硬生生把一位大帝给搞不见。诺诺，过来。爹爹，我们要玩什么游戏呀？今日不玩游戏，爹爹教你练剑。哇，新玩具！剑乃百兵之君，不在于力大，而在于义。这便是举重若轻。诺诺，你用手里的木剑试着去斩落那边的花瓣。爹爹，这个剑一点都不好玩，它太轻了，轻飘飘的，像一根小树枝。诺诺以前那把黑黑的大剑比这个重多了，砸虫子的时候砰砰响，可有意思了。诺诺，剑道讲究灵动，不可一味依赖蛮力。可是爹爹，花花那么漂亮，为什么要把它切成2半呀？它会疼的。啊，漂亮姐姐，诺诺帮你把果果打下来。呀，嘿！诺诺，不可胡闹！谢谢诺诺。一身御剑，剑刺化形，举重若轻，分毫不差。这可是心剑合一的境界。爹爹，你看，诺诺厉害吧？是，诺诺最厉害了。
虫子在跳舞呢。这草便宜点呗，3个下品零食不能再少了。老爷爷，你在煮什么呀？小娃娃，这是石头汤。老头子我老了，抓不动妖兽，也采不到灵药，只能煮几块带点咸味的顽石骗骗肚子。老爷爷，这个给你，这个比石头软，还香喷喷的。胡子老爷爷，拿一截你的胡须来。好啦，老爷爷快吃吧。不愧是姑的女儿，有一颗毫无偏见的善良之心。虫子把诺诺的亮晶晶弄坏了，大瓶子把坏虫子全部洗干净。这等纯净的法则，这是真正的神明救世。多谢恩人救命之恩。小恩人，这是老头子早年捡到的一颗琉璃珠，它不值钱，但是晚上会发光，送给小恩人当玩具。小恩人，这个给您拿着玩。谢谢老爷爷，谢谢大家送给诺诺的亮晶晶。至尊，天色已经不早，市值刚刚遭遇能量阵法冲击，虽然没有人员伤亡，但外围的建筑需要重新修缮清理，我们该回地宫了。好呀，我们回家。大个子，你要叫人把这里修得漂漂亮亮的哦，明天诺诺还要来玩。末将遵命。爹爹，大胡子爷爷，快来看，诺诺今天收到了很多新的亮晶晶。诺诺今天做得很好，保护了大家。因为诺诺是大将军呀，大将军就是要保护大家。